今天把前面的这个视频提到的这个 demo 呢做了一个更新啊，大家好，主要呢是做了一个扩展帧的支持啊。前面有人问到说这个扩展帧的问题，那么我给他做了一个扩展帧的支持，然后呢设计了一个随机生成报文的一个功能。当然还有人提到说这种东西能做什么？那么能做什么？从广义上讲，它能发送报文，就仅此而已。但是能做什么？这个可以做一个产品化的一个基础。那么假设特斯拉 Model 3、Model Y 的这个服务模式报文，它 ID 是123啊，当然实际它不是，报文是这个，那么帧率比如说是10，好，这个时候你更新，更新完了之后点一个下发当前配置，下发完成之后再到这边来看，此时你按个1号键，那么它就会发送这个以标识为123的这么一个报文，这个时候你车子收到，那就自动进入服务模式啊，就这么个作用。当然，你也可以让它扩展成，对吧？音箱的激活、仪表的激活、各种模块的激活都可以，只需要你有报文，前提你能把报文分离出来。这是一个通用的工具，而并非说我能特殊的去做什么。它可以做任何东西，前提是你要知道报文啊。一个简单的更新加说明。至于说还有人问能不能拖进去，这种就算了啊，你也用不到应该啊。谢谢大家。